我上节特会的第四周的信息啊，这边有几个经节我们需要先念一下啊，这好是腓立比书3章8节9节到10节，啊，我们一起来念一下这三个经节。明白，是。有3章8节，不但不如但此，如此，我也也将万将民万看圣作归喷我，水，因我已认识我以主我主你耶真稣主为为至宝，宝，我因我他因已经他已经是认万识世万万世世判笨主，做笨主，为要要赢得基基督，督，并并且且你你得得看看出出我我是是在在他里他里面，面不是是有有执行自那自罪愪的律律法法的的义，义，乃并是且有是那有那借着借信着基信督心而而有有的的义，义，有的又义，是就是那那基基于于信信本本基于于神信的的义，义，本神于的神的义，义，使我使我认认识识基基督，督，并并他他复复活活的的大大能，能，并以他及同他他受受苦苦的的交交通，通，磨成磨成他的他的死。死。你们。好，我们注意到这个3章8节啊，有这个认识啊，这边有一个认识。3章10节呢，这边也有一个认识。这两个认识有什么不同呢？首先，我们知道3章10节里面这个认识在希腊文里面叫做 kinesko 就是一个去认识一个动词但是在3章8节里面这个认识呢，这个希腊字叫做 kinesis 这是一个名词所以。因我已认识我主耶稣基督为至宝，事实上也可以翻译成为，因我已对我主耶稣基督的认识为至宝。保罗在这边并不是说，基督耶稣是至宝，他是说你对于基督耶稣的认识为至宝。那可见的这个认识并不是一种普通的或者是知识道理上的认识。这认识是对于基督人位的认识，我们怎么看得出来呢？因为这边保罗讲到是我主这两个字，我主表示说他对于主耶稣基督有这个个人的亲密的关系，这个个人亲密关系就是对主耶稣这个人位的真正的经历、真正的认识，所以保罗因为。他对主耶稣的人位真正的认识，他就感到主耶稣的人位是非常可贵、可喜、可宝真是非常美丽超绝的那一位，所以他愿意呢，来赢得基督那赢得基督是要付上代价的就保罗也是付上了代价所以我们看见保罗付上的代价是什么呢？他说：“我已将万事看作亏损，我也因他已经亏损万事，这就是他付出的代价。我们知道很多这个属灵的人物我们看他的传记，他一旦接触到主耶稣这个真实的宝贝的人位的时候，他就愿意付代价了。有时候呢，他就不去参加了这个博士的资格考有人不参加，有人把他的博士毕业证书丢到海里面，那也有人呢。”因着主耶稣的关系，就散尽了他的家财，譬如说这个税吏撒该，他因为被主耶稣所吸引，所以他愿意散尽家财去，补偿那些他以前亏负的人。还有一个人，叫做Francis，在中世纪的时候，世人叫他叫做圣法兰西斯，他也是继承了大量的家财，但是他愿意把他全部都抛弃掉。他是自愿贫穷这个成为一个追随主耶稣基督脚中的人我们的三藩市 （San Francisco） 就是因他命名的。所以看起来，这个主耶稣是一个人位是非常吸引人的。保罗被他吸引，他也愿意将万事看作亏损。那他亏损了什么呢？事实上，我们要知道保罗在这个以前的犹太宗教里面是非常拔尖的人物他是希伯来所生的，有希伯来人他也是法利赛人，在法利赛人在犹太宗教中是拔尖的他也是为这个犹太教热心在逼迫召会他也是在律法的义上是无可指责的，他自己这么说的所以我们看见
他是在加玛列的大祭司加玛列的手下，在那边受教，所以他很有这个机会，拔尖的人物，拔尖的学生，那成为一个接替大祭司的人物。但是因为他接受了这个主耶稣基督的这个人位所以他就觉得他应该抛弃这些事情，所以他就是为了要赢得基督，把这些东西丢掉了。并且在3章9节，他说并且给人看出来我是在他里面，什么叫做给人看出来我是在他里面？就是说他是活出基督了，他不但有基督的人位，他也是活出基督来，活出基督的意思就是说不再是有自己那本于律法的义，他本来是有在律法上有义的完全但是他并不在宝贝这些事情他乃是在宝贝基督，所以他说呢，乃是有那借着信基督而有的义，就是那基于信本于神的义，这个义呢，就能够使他活出基督来事实上，这个基于信本于神的义，就是基督他自己，那就是一个正确的神人生活，让他可以活出基督彰显出基督，我们看见。流税弟兄也是活出这样一个生活，一个正确的神人生活。然后，因为这样的正确的神人生活，他就可以进到3章10节了。3章10节这边有一个"使"字使我认识基督。这个"使"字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要经过3章8节跟9节这2个步骤呢，你才能够进到3章10节。这里的认识基督是一个关于经历方面的事情，经历他什么呢？经历他复活的大能还有经历他受苦的交通，还有经历磨成他的死，这3方面的经历，是真正的经历使我们能够借着经历更多认识基督这个3章8节的这个认识只是一个启示而已那借着启示，我们认识基督的人位。但是我们还要借着3章10节的经历，更多认识基督。像彼得在这个，在新约的时候，我们看见彼得他是借着天父的启示，他就认识了，主耶稣就是神的儿子，但是这个他不能够停在那边，他要继续的认识基督，他认识复活的大能，跟他。磨成他的死，他什么时候死呢？就是他在大祭司的那个院子里面3次否认主，他那时候就死了。他在加利利海边又被基督所寻回，他接受了基督安慰跟鼓励的话，那他就又活了，这是复活的大能。同时呢，他也要有受苦的交通，这个受苦交通是在他坐监狱的时候，借着监狱的这个苦难呢。同基督有受苦的交通，所以我们看见这个认识基督其实是一种4个步骤的事情。第一个步骤就是那个对，对于基督的那个认识为至宝这个接受神的启示，接受主耶稣这个人位宝贝他这个人位宝贝之后呢，就要赢得基督。第二个步骤是什么呢？第二个步骤就是，叫亏损万事，将万事当做亏损，那也因他亏损万事，这个目的呢，就是要赢得基督。那第三个步骤什么？第三个步骤就是要活出基督来，给人看出，那借着信基督而有义，就是那基于信本于神的义。那第四步呢，就是我能够真正的，在经历上面认识基督。复活的大能、受苦交通，还有他的死，那么我们现在就用这个30秒时间，我们大家把这个经节导读一下，然后再默想这个4个步骤。嗯好吧？嗯嗯，我们是不但如此，应该是可以讲。可以说。我也将万事但亏是作亏我也将万我事也看是作亏损，我主因我认主识为我至自己宝，也是亏我应损的。该已经我亏损万事，因亏我损万事，认我识，应我该总赢得会要基以督。
主的位置哦，必吧，给人看看出出他是在意他里识变面，化，不不是是源有自其己他的外的鱼，欲是当宇欲宙法中那不种，是有那乃些的是信那徒借而着有的信欲，基督而又有是的那欲，基于就信是那和神的主耶意，稣本欲基法，于信本基与于神的信，意。本欲神的意，Amen。好多主耶稣。那我们现在就进到这个第一大点了。保罗渴望认识基督啊，保罗渴望认识基督，那是因为他接触到基督的人位，所以他渴望认识。那我们看见腓立比第一个终点，我们一起念一下啊。腓腓立比比书书中中心心的的事，事，乃乃是是对对基基督督主主观观的的认认识识和和经经历。历。啊，腓立比书是讲到对基督的认识还有经历啊。我们上礼拜就读到腓立比书二章，这边讲到要有相同爱、魂与连结、思念同一件事情啊，思念耶稣基督里面所思念的啊，这个是我们上礼拜念的。这礼拜我们就看到这个三章8节到10节啊，那还有这个腓立比书四章啊，四章是讲什么呢？四章是讲到喜乐啊，保罗在这边就嘱咐圣徒们。他们要常常喜乐，他自己也是在大大的喜乐啊，在哪里喜乐呢？在主里面喜乐，所以主这个是里面经历喜的事情乐，是有经历的话就会有喜乐。那13章13节说：“我在那加我能力者的里面凡事凡都能事做。都能做。”这个加我能力者是谁呢？就是主耶稣，在主耶稣里面，我们凡事都能做。我们不会被打垮，不会被击倒，我们能够应付主任何啊，焦急的是。事物，所以这个凡事都能做，也是一种经历的事情啊。所以，我们看见腓立比书中心的事情啊，就是对基督主观的认识与经历啊。我们看见第二个终点，我们一起念一下。在腓立比腓立书比书章三八节节三到章八节，对这个基着督的的基认督是识的认主识的至认宝，识的世界借的着喜启事，示但借使着新在的世认界识的基督认是识基基督的督经历，借着经历能力。我们刚刚说过了，启示完全是神给你的是神的恩典，是神的怜悯，叫你能够看见，眼睛开了就能看见耶稣这位人位的宝贵。你既然宝贵这个人位的话，他就要再带你进入更深的一层的认识，就是要认识基督在基经历督方面啊。是，所以，启示是第一步，那经历是当然是接下去的这一步。两个都是非常重要的。你没有启示，不觉得基督人位的宝贵，你不会想要去得着他。你不想要对。得着他，你就不然自然就不会有这个经历。所以，启示每一个人都会接受到主耶稣基督的人位的启示，这是神一定会启示给我们的。我们就需要付上代价去认识基督付上代价以后，我们就可以再进一步认识基督，接着经历。第三个终点，我们请念一下。你认识基认识督基为督我为为至至，就宝，是就基是督基的督的话宝语贵给给我我们们的实话话，语给我啊。们实话的。这个基督的人位就是这个至宝，我们得着他的人位就是给我们实话的实话在哪里呢？实话是在我们的灵里面，我们的灵因为有那灵内住，所以那灵就是实际的灵它的实际的灵意思就是说。能够把一切东西给我们实化，基督宝贵，我们在知识道理上可能至少知道，但是需要把它实化出来，实化在我们里面，就必须借着那灵所以那灵实际上就是基督的这种能力实化的能力，让我们能够主耶真正的稣，接触他的人位。好，第四个终点，我们一起念一下。保罗保罗首首先先得得着到基基督督的的启启示，示，然然后后以又许对许基多督多的交基代督基的督的经经历，历，是就是在在你心在理人上里经面历认上识认享识，受并享他。受他。阿门。你在真经历上面认识他的话，你一定会享受他的所以我们刚刚就说了嘛，
这个在我。四章里面乃是大大的喜乐。我们在经历上认识基督啊，就没有任何环境就可以打击我们。那我们对所有的消极事物都会有正面积极的回应。那我们在心境方面就能够做一个享受基督的人啊，不管任何境遇、任何事物，都是叫我们彰显基督啊。我们就借着彰显他、享受他，在经历上面就认识他。好，第五个重点，一起念一下。腓立腓立比三三章章经节的的认识认识他的经历。这个我们已经讲过很多次了啊。认识就等于经历，经历就等于认识。好，我要念这个：认识基督以及经历他、享受他、有份于他，并分享他。你越经历他，你就越享受他。越享受他，就越有份于他；你越有份于他，就是愿意跟别人分享他。这个就是我们的传福音的动力来源，也是我们圣言的动力来源。这个就是享受并经历他。因此认识基督，就是借着就是经历这他这而都领略他。别的。我们的基督是非常大的，像宇宙的度量一样大。我们是需要来领略它，那这个领略当然不可能全部都领略了，那我们就在这里与众圣徒一同领略它的阔长高深，这个我们需要有这个召会生活，才能够真正的进一步的领略它。好，第六，我们来一起念一下，要认识要认识识基基督，督，要有不关乎仅要的有关认乎识，他的更要经有历，人认那读识经他的人要为独独特特的的人人味，为。独特的人味。这边讲的知识是一种客观的道理的上面的知识你知道主耶稣是神的儿子，你知道他钉十字架，你知道他死后复活，第三日复活升天，坐在神的右边，也成为包罗万有赐生命灵，这些都是一些知识道理。你主要的是要赢得他那独特的人味，他对你是一个非常亲密的、有关系的就跟他跟保罗的关系是一样的。我们也需要跟主耶稣有这样的特殊的关系，我们就能够赢得他那独特的人味。这边就讲到零后二章，你们饶恕谁什么，我也饶恕。我若曾有所饶恕的，我也所已经饶恕的，是在基督的面前为你们所饶恕的。这边讲到是在基督的面前，换句话说，保罗已经得到他那个独特的人位，所以他与基督是一。基督要饶恕谁，他就饶恕谁，所以他所饶恕的是在基督的面前为这个众人所饶恕的。看见，借着这个经节，我们知道。保罗已经赢得他那个独特人位，保罗非常赞赏这个基督，因为什么？因为神格一切的丰满都有形有体的居住在基督里面，你得着了基督的话，你就得着了神格一切的丰满，因为神格一切丰满就已经在基督里面了，所以在不拘在饮食上、节期、月朔或安息日方面，都不可让人论断你们这。为什么呢？因为这些原是要来事物之影儿，这实体却属于基督。这些事情呢，不管我们所经过的饮食上的事情，或者节气上的事情，我们所经过的方方面面，事实上都是一种影儿而已了。实体就是基督，这是保罗的看见。所以他愿意去得着这个独特人位，这位基督。你得着基督了，你就得着实际了。因为实体都属于基督。赢得是需要出代价的，不能不出代价啊。任何人没有出代价，绝对得不到基督。我们所要做的就是把我们自己奉献出来这个出这个代价。保罗出了代价，他赢得基督任何人必须跟随保罗的脚中来出这个代价。如果你不出这个代价，你真的不能够享受基督好，赢得基督就是要出代价，以经历、享受并支取他一切
追测不尽的丰富。啊，基督有这个追测不尽的丰富，保罗也愿意将这个基督呢追测不尽丰富当做福音传给外邦人。啊，所以我们看见你这个享受他，支取他之后，你就愿意把这样的东西来分享出来。啊，那个。出代价是什么意思呢？啊，这边讲到启示录3:28，出代价就是要向主买火炼的金子。啊，火炼的金子就神的性情了。那这个神的性情不是一天可以造就的，但是要借着环境把它炼出来的啊。所以是火炼的金子，要买这个白衣穿上，就是要活出那个基督啊，这个基于性啊，本于神的义。啊，这个义就是白衣，叫我们能够穿上啊，以至于赤身的羞耻不露出来，用买眼药擦你的眼睛啊，使你能够看见啊，这个就是要有启示，看见基督这个人位啊，所以这个就是我们需要付出的代价啊，这个代价就是这三件事情。好，第三个小点。基督徒的生活乃是赢得包罗万有之基督的生活啊。A，即使保罗已经相当的经历并赢得基督，经历并赢然得而基是督，但他不是已以为完自己全已经经历完了，全乃经历是了，已经彻已底经赢得彻了。底赢得了。这个，你看见保罗乃是仍然向着标杆前进，要赢赢得得基基督督到到最最完完满的满的地步。地步。那个经节告诉我们，他乃是竭力追求，或者可以或取者得可以基取督那得耶稣基督所以耶取稣得也我的。取基督耶稣取得他的是什么呢？就是取得他的全人呐、啊，他的灵魂体就被基督耶稣取得了，但是他还是在那边竭力追求啊。基督取得了他也要取得基督啊，所以他不认为自己已经完全了，他乃是竭力的啊。竭力这个字很重要，竭力追求啊。弟兄们，我不是以为自己已经取得了，我只有一件事情，就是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向着标杆竭力追求。啊，这个竭力追求看2次了，一次在这儿，一次在这儿。所以保罗特别强调竭力追求啊，为什么呢？你不竭力追求，你是得不到的啊。我们叫赎回光阴啊，就需要竭力追求。那要得神在基督耶稣里召我上去得的奖赏，啊，最完满的地步什么意思呢？就是尽了力的意思啊。这加上个你尽了力，你就能够达到完满的地步啊。第四个啊，我请念一下好了。为了赢为得了基要督赢到得最赢完得满最的地完步，满的最完满的地步，保保罗罗不但在抛犹弃太他的教犹他太在教经育的历经教历，他也不不停停留留在在那那以以往不的停基留督的经基历督的中。基督的经历。啊，你场上赛跑，你不能停下来，对不对？所以主你要一直往啊，前跑。啊，不论以往的经历多的真经实，历我们若都停留是在其中，基还督记不忘，印就会记。受到阻扰，不能够进一步追求基督。啊，不要停留，这是保罗对我们的嘱咐，不要停留。因着基督的丰富，追测不尽，有广阔的范围让我们去取得。保罗乃是努力向前，要达到这范围的极限。啊，什么是范围的极限呢？基督这样的阔长高深，他怎么会有极限呢？啊，这个极限是在我们自己里面。我们什么时候跑到路中，就达到这个范围的极限了。刘穗弟兄已经跑到路中了，这就是达到他的范围的极限。那神给我们的时间是有限的，所以我们需要竭力追求啊，达到这个范围的极限。啊，不要以为自己已经饱足了、满足了，就停下来了。啊，这个就是我们失败的原因，需要竭力追求。啊，第七个重点，我们请念一下。认识基认督，识基基督督乃乃是是人给要人看看人出看在出基督看里到面主要给我们的结果。结果。啊，这个我们已经讲过了啊，就是要给人看出就活出基督来。啊，是那基于信本于神的义，啊，这个，那借着信基督而有义，就是那基于信本于神的义，
这个意识，保罗认识基督啊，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步骤。如果你缺少了这个步骤，你也是不能达到认识基督的这个经历啊。这个李弟兄在《生命读经》里面就告诉我们说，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步骤啊。啊，我们自己努力行出来义，不能叫我们认识基督。我们越自己努力而行，就越不认识基督。啊，一方面我们要竭力追求，但是一方面我不要在自己里面努力。啊，在自己里面努力，就是行出那律法的义来。自己你行出律法的义，行。虽然表面上看起来跟活基督差不多，啊，但是呢，源头是截然不同的。这个源头的不同，就使你能不能够认识基督啊？只要源头正确，啊，活出基督来，那就能够正确的经历基督啊，认识基督。经历基督就是认识基督。好，你们啊，那我就交通到这边，交给这个吴兴东弟兄，你们。另外是感谢不，那行。好，我们进入到这篇信息的第二个大点啊。保罗渴望认识并经历基督复活的大能，在腓立比3:10，保罗说：“使我认识基督，并他复活的大能，以及同他受苦的交通，磨成他的死。”明白是保罗渴望不仅在启示上，更是在经历上来认识基督。而这个认识基督的第一项，就是认识基督复活的大能。是感谢赞美主。我们在这个第二个大点当中，经历认识并经历基督复活的大能，有五个终点。好，弟兄姊妹，我们一同把这个五个终点来宣告一下。啊，第一，基督复活的大的能就是使他从死人中复活得的到复活生命。第二，基督自己就是复活。复活。第三。复活乃是胜过死亡，而且是不被死亡毁坏、生伤的生命。第四，那里是基督复活及其大能的实际。第五，复活的原则就是天然的生命被杀死、神圣的生命的生命采集而起。是感谢主，在这五个大点当中，前三个论到了复活的这个性质。明白是，它是一个生命，它是一个人位。明白是，后面是讲到了复活的实际以及复活的应用。是，感谢主。第一个，基督复活的大能就是使他从死人中复活的复活生命。是，生命在我们天然的领会中，我们比较倾向于领会复活的大能，把复活领会成一个能力。复活当然是有浩大的能力，但是更重要的，它是一个生命，就是使他从死人中复活的生命。复活的生命，好，在以弗所书1:19-20，以及他的能力向着我们的信的人，照着他力量全能的运行，是何等超越的浩大，就是他在基督身上所运行，使他从死人中复活，叫他坐在诸天界里，叫他在诸天界里坐在自己的右边，是感谢主复活哈，他是更多是一个生命。是我们呢，不是照着我们的天然的理解，明白是来看重复活的那个所谓的炸力，而是啊，看到这种复活所显出生命的这个情形来。好，第二个，主自己，基督自己就是复活，这是主自己哈。我们一同来宣告这个《约翰福音》11:25这一处经节，我们一同来宣告。耶耶稣稣对他说：“我是复活，我是生命。是生命。进入我的人，死了也必复活。是感谢主，主在论到复活的时候，他说：‘我是复活。’你们说我是生命，所以复活啊，它是不是一件外在的事物？复活就是主的自己，主自己就是复活。在这个下面这一节哈，我们也一同来宣告是。”我是首先的，我是末后的，又是那活着的。我曾死过，看那现在又活了，直活到永永远远，并且拿着死亡和阴间的钥匙。明白是，这是在启示录的1:17-18。明白是主自己论到，他是复活，他是首先的，末后的，又是那活着的。
主说我曾死过，看那现在又活了，这就是复活，明白是，并且是直活到永永远远，并且拿着死亡和阴间的钥匙，明白是复活对于我们，这是宇宙间第一件的大事，明白是我们的人因着堕落，结果死就在我们身上做了王。这个我们好像是这个被这个死亡造成的这个垃圾，死亡就像一个扫把，明白是把我们扫到了阴间这个垃圾桶里面。但是哈，我们的主经过了死，明白是他复活了，明白是他没有被死亡拘禁，他没有被死亡限制。更重要的是，死亡和阴间的钥匙是拿在我们死而复活的救主手里。好，我们知道拿着钥匙就意味着掌控。你拿着一个房间的钥匙就意味着你对这个房间的掌控，是感谢主，明白是我们的主不仅是经过死不受死的限制，他并且是完全的，明白是把这个死亡和阴间的钥匙拿在手中，明白是这个是完全的征服了死，征服了阴间。是好，在这个主自己就是复活，在第二个点，那首先的末后的死了又活的，这样说主形容他的自己，明白是死了又活的，明白是复活哈，不仅仅是活着，活着是没有经过这个过程，而复活就是又活着，他是经过了死，是又活着，就是复活，是经过死。我们的主啊是受过死的苦，但他又活了，他进入死亡，但是死亡不能拘禁他，因为他是复活。哈利路亚，感谢主。在使徒行传二章二十四节这里讲到，神却将死的痛苦解除，叫他复活了，因他不能被死拘禁。明白是我们的主经过死进入死，但是不能被死拘禁，他复活了。所以我们的主他是得胜的主，明白是 C 小点，基督进到阴间，经过死亡，胜过死亡，并且从死亡里奏凯而出，这就是复活。哈利路亚，主是经过了死亡，从死亡里凯旋的出来，明白是奏凯而出，明白在彼得前书三章哈，明白是十八节，这里面几处的经节就读这一处哈，因基督也曾一次为罪受死，就是义的代替不义的，为要引你们到神前，在肉体里他被致死，在灵里他却活着，是感谢赞美主，明白是我们的主经过了死。但是他胜过了死，明白是死亡不仅不能拘禁他，而且是被他完全的掌控，他是复活，明白是这是我们的福音啊，这也是我们做基督徒的意义，明白是我们这些基督徒啊，我们是有复活生命的人，明白是感谢赞美主。是所以保罗就渴望认识的就是这样一个复活的生命，他渴望认识基督啊，到这样一个地步，认识他复活的大能，认识这个复活的这一位，明白是认识，更是认识这个复活的本身，就是我们的主，明白是他就是复活，明白是保罗是渴望认识基督，明白是并他复活的大能，来完全的得着这位就是复活的主的自己，来完全得着这个人位。所以保罗在前面上说的哈，使我认识基督并他复活的大能，他在认识基督是主观经历上的认识基督，第一项就是认识主的复活，明白是得着主这个复活的人位。所以弟兄姊妹，我们再来回顾哈，第一和第二就是说到复活它是一个生命，复活它是一个人位，复活的生命，复活就是主的自己，我是复活，我是生命，感谢主。第三，复活乃是胜过死亡并且不被死亡毁坏损伤的生命，进一步讲到了复活，它是一个复活的生命，这个复活的生命它是经过死亡，但是它胜过死亡，它不能被死亡毁坏，不能被死亡损伤，明白是这个死啊，是仇敌在这个神的子民身上做的最大的工作，明白是仇敌的破坏啊，它这个终极的这个方式，终极的这个它就是死，明白是死对我们这个，明白是神的子民的破坏是最大的。但是我们的主，明白是他是复活，他胜过了死，我们在他里面也得着这个复活的生命，就胜过了死。死亡他是不能对复活的生命做什么的，只有这一种生命是死亡所不能伤害的。死亡
能把各样的损害加在别种的生命上，唯有一种生命是死亡损伤不了的，就是复活的生命。但是在此我们在这里看见哈，主耶稣对他说，我是复活，我是生命，信入我的人虽然死了也必复活。明白，是我们虽然死了也必复活，因为我们有这个复活的生命在我们里面，我们有这个复活的人位在我们里面。明白，是所以保罗在这一套他渴望认识基督并他复活的大能。明白，是复活是经过死亡，但是是死亡拘禁不了的生命。明白，是他不光是活着，并且是经过死而活着。明白，是又活了。明白，是按照圣经完满的启示，明白，是神自己就是复活的生命。明白，是在罗马书四章十七节这里讲到，亚伯拉罕在他所信那叫死人复活又称无为有的神面前，是我们众人的父。明白，是如经上所记，我已乐利你做多国的父。明白，是亚伯拉罕所信也是我们所信的，是那叫死人复活又称无为有的神。明白，是就是我们的神。明白，是神自己。明白，是就是复活，就是这位复活的生命。明白，是所以哈，明白，是死亡呢，它是不能够来损坏复活的生命的。明白，是弟兄在这里特别举到了这个安息聚会的例子。明白，是这一点哈，我们是非常的有感觉。在安息聚会当中，已过的圣徒他们睡了。明白，是好像是说用世人来讲就是死了。明白，是他们在主里睡了，但是哈，他们的见证却与我们同在，他们对基督的经历却与我们同在。虽然在这样的情形当中，我们看见哈，这个已过的圣徒他们是彰显基督，供应基督，这个神圣的生命一直不断的供应我们。所以在安息聚会之后啊，明白，是我们得着的是这个生命的供应，我们里面充满的是喜乐和盼望。这就是证明哈，主是复活，主是生命，胜过死亡，死亡所不能拘禁，就彰显在我们这些睡了的圣徒身上。明白，是我们今天下午就有一次的安息聚会，已过的这位圣徒年长的师母，明白，是在他生命最后的时刻啊，他还这个就是最后的这些日子里，他还是在这个电话上一直的跟这个远程的弟兄姊妹在那里诚心追求主的话。明白，是完全彰显的是一个胜过死亡的生命。是感谢赞美主。明白，是好，在下面这个点哈，这前面讲到主是复活，明白，是复活是这个生命，明白，是复活的生命，是讲到复活的性质。下面我们就看到这个复活的这个实际和复活的应用。明白，是在第四个大点，那灵是基督复活及其大能的实际。明白，是复活的实际就在于那灵。罗马书一章四节讲到是圣别的灵说是以死人的复活以大能标出为神的儿子，这个清楚的指明哈，明白，是在大能里基督被标出为神的儿子，是被圣别的灵是在复活里所标出的。明白，是感谢主，特别是在罗马书八章九到这个明白，是八章哈，这个九节到十一节里，明白，是神的灵，我们一同来宣告这一明白，是八章九节十节特别是十一，明白，是但神的灵若住在你们里面，你们就不在肉体里，在灵里了。人若没有基督的灵，就不是属基督的。但基督若在你们里面，身体固然心碎是死的，灵却因义是生命。然而那叫耶稣死人中活着的灵在你们里面，那叫基督从死人中复活的，也必借着他住在你们里面的灵赐生命给你们必死的身体。明白，是这清楚的指明。明白，是真是这个复活，明白，是他的实际就在那灵里。明白，是这个能力哈，叫基督从死人中复活，这个能力也借着住在我们里面的灵，明白，是来运行在我们身上。明白，是不光是明白，是在灵里我们活着，甚至他还要赐生命给我们必死的身体。所以那灵是基督复活及其大能的实际。在灵前十五章四十五节里讲到，末后的亚当成了赐生命的灵，
明白，是复活一切的实际都在那灵里。所以第一个小点，我们要经历基督复活的生命，就需要看见基督在复活里成了赐生命的灵。明白，是复活最高的定义乃是，我们一同来宣告哈，复活是幕后的亚当，成了赐生命之灵的过程。明白，是哈利路亚，是这复活最高的定义。复活，基督的复活乃是他的变化形象，使他成为赐生命的灵，为要进到信徒里面。主将他复活的生命，将他复活的大能带给我们，是乃是借着他成为赐生命的灵来进到我们里面。进到我们哪里面？就是进到我们的灵里。明白，是所以哈，明白，是那灵，明白，是经过过程。赐生命的灵是基督复活及其大能的实际，也就是说我们要经历复活，我们要经历复活的大能，一切的实际就必须是在那灵，我们的凭借就必须是那灵。明白，是那灵就是基督复活的实际。明白，是感谢主。好，第五个哈，最后一个就是复活的哈，在我们这个的应用，复活的原则就是天然生命被杀死，是神圣的生命代而起，代之而起。明白，是明白，是。所以啊，这个保罗在灵后里头讲到一章九节，自己里面也断定是必死的，叫我们不信靠自己，只信靠那叫死人复活的神。这是保罗哈，这个在灵后讲到他自己的经历。在他经历基督的死而复活的时候，他自己里面断定是他自己是必死的，所以不信靠自己，只信靠叫死人复活的神。明白，是所以复活的原则啊，是天然的生命，我们天然的生命啊是被杀死，我们不信靠自己，不信靠我们天然的生命。明白，是经过了死而能存在的才是复活啊，死能够，我们前面讲到死能够把其他的一切都消杀的，但是死唯一不能损坏的就是复活的生命，唯有复活的生命才能够经过死而存在。是复活乃是从死里出来，而且越过天然范围的东西。明白，是我们啊都是受时间和空间的限制的。明白，是我们、啊、在这个时间和空间上，在这个死面前，我们都是受这个限制，但是复活呢却不受这个限制。明白，是他呢是越过所有天然范围的这个东西。明白，是他是胜过死的。明白，他经过死就不受这个限制，不受我们任何的这个时间和空间的限制。所以复活第三个重点就是没有任何事故或任何境遇能把我们这有基督复活生命的人压下去，任何境遇任何事物都是叫我彰显基督。明白，是彰显基督这复活的生命，显大基督这个复活的人位。所以哈，明白，是我们没有任何在复活的生命里面，我们就不受这个外面的时间和空间的限制，不受外面这个事物和境遇的限制。明白，是所以哈，在复活里意思就是我们天然的生命被钉死，然后我们这里面神所造的部分在复活里也拔高，在复活里与基督成为一。明白，是我们在复活里是基督成为一，在这个之前我们天然的生命却是被定死的，复活绝对是与我们天然的生命无关，而完全是在于神那神圣的生命，基督那个神圣的这个复活的人位。所以在罗马书六章四到六节里头讲到，我们要与基督联合生长。明白，是我就只读这个哈，第五节我只读这一处。我们若在他死的样式里与他联合生长，也必要在他复活的样式里与他联合生长。所以哈，明白，是我们是必须是在复活里，明白，是基督成为一，明白，与他联合生长。所以哈，当我们不凭我们天然的生命，乃凭我们里面神圣的生命而活时，我们就在复活里。所以感谢赞美主，我们的天然的生命是要被杀死的，经过一切的过程都是让我们天然的生命被消杀，而是让神圣的生命，我们里面在我们灵里的这位基督，这位复活的生命让他兴起。明白，是在这个神圣的生命里面，当我们凭这个神圣的生命而活时，我们就在复活里。明白，是这里边哈，我再次来宣读一下罗马书八章十一节哈，
然而那叫耶稣从死人中复活者的灵若住在我们里面，那叫基督从死人中复活的也必借着他住在我们里面的灵赐生命给我们必死的身体。你们是感谢赞美主，你们是我们只是凭着神圣的生命而活，你们是在这个灵里，你们是在这个神圣的生命里，我们就是在复活里。所以弟兄姊妹们，我们在这个与保罗啊，这在保罗这个书信中所激励我们的认识基督，我们就是来更多的认识基督的第一项，就是基督是经历他的复活，明白是认识基督那复活的大能，明白复活是一个生命，神圣的生命，复活就是一个人位，就是主的自己，明白是我们必须在灵里来经历复活一切的实际，来经历我们天然的生命被杀死，让神圣的生命复活的生命来代替，明白是感谢赞美主。好，我就交通到这里。下面是有两位弟兄来做这样一些加强的话。好，那就我来说一些加强的话哈。这个给我们启示啊，这个我们认识基督啊，不仅仅是要这个得到这个基督的启示，但是这还是不够的哈，我们还需要在经历上再认识并享受它。所以说我们对基督的知识之外，比如说通过这个读这个圣经啊，还有生命读经，我们还需要这个主观的这个认识经历和享受基督。我特别摸着是这个第一大点第五中点的那个第一小点，说认识基督就是说经历它，享受它，并有份于它，并分享它。这个李弟兄这里有个注释啊，他说这个认识基督就是活基督，所以说我们这个说这个认识基督和分享基督，我们不仅仅是说我们把这个传福音哈，而是我们也要活出这个基督，显大这个基督。我就在这里做一个小小一个见证，我们常说就是说这个二零四如同自己，这个真的是很难，但是我真是碰到过这样的一个弟兄，就是我以前这个上学的时候有个老外弟兄，他是做这个学生工作的哈，大家都知道做学生工作这个事情很琐碎啊，你要去 airport pick up 哈，啊，带人去 grocery 买菜、办驾照这种东西都是跑腿的工作，所以说我当时那个时候没车，我就想着问他，哎，能不能帮我去陪我去办一个 SSN 啊哈，所以说我一开始以为他做这种工作的话，他可能是有个大巴车哈，拉着一车的人就去哈。然后的话到点就 pick up 哈，你得卡着他的点，但是见到他的时候我才发现他是开着自己的私家车哈，所以说就是这个一对一的哈，然后拉我们去那个办 SSN， 所以说他是这个真的是这个为我们这些事情啊是预留了这个时间，而且的话也办这个时间呢很长，所以说他也可能觉得怕你这个过意不去的话，他就去那个咖啡厅啊去喝咖啡了哈。所以说从这个我和这个弟兄啊相处了三年，然后他陪我们那个学习英语，因为他是老外嘛哈，然后帮我们修改论文啊哈，然后陪我们读圣经这个牧养，他就是这么一个非常谦卑的然后随叫随到的人哈，真是一个否认己的人。所以说我们他真是把这句话给这个活出来了，把这个话给实化出来了，彰显了基督。第二点的话就是我们在这个认识基督享受基督上的话，我们是要竭力的追求，不能自满哈。我们人通常很容易说自我满足，比如说我们读这个圣经，这个生命读经，这个操练这个箴言，到了一定程度的话，哎，感觉自己也不错了哈，我们也能背出一些挺多的经节，这个时候也很容易陷入一种满足哈，我觉得这样就差不多了哈。还有这个传福音这个牧养圣徒的时候，如果说我们带了几个弟兄受浸得救哈，哎，这感觉这个我很好了哈，我也做了很多事啊哈，这个时候就是说这种自满的话会让我们这个对主的享受就停止，因为这个主他可能他给你的是二他连德，但是呢我们就只用了这个一他连德，所以说在主的眼里的话，我们就是这个又饿又懒的奴仆，所以说这个保罗说的是我要忘记背后努力面前哈。虽然说保罗他得着了很多，可能比我们所有的人得着多多，但是他在这个追求这个基督赢得基督这方面的话
他从来就是不满足，他就是个竭力追求的人。我想这个刘穗弟兄也说了一个很好的，就是说我们要做一个快跑的一个小绿人哈，所以说要抓住这个机会赎回光阴，在享受基督上竭力的追求。阿们。我就先交通到这里。你们好，我杰西啊，这个邓弟兄啊，我来有一点补充的话啊，其实今天进入这个今天呢，我有几个非常改变我以前的观点的几个字，一个就是啊，他是我们认识基督并他复活的大能啊，像这个主要的是他的生命啊，我们平时看重这个，主要是看重复活的这种大能，但是啊，今天我就可以看到。这个复活的大能呢，这一切实际上是来自于他拥有复活的大能的这个生命，也就是说归结到底就是那灵呢、那终极完成的、耶稣基督的灵呢、如果我们没有这一点的话啊，我们呢事实上是不可能经历不可能认识他这个基督的在这一点上事实上这也就是为什么说我们的定死是那么的重要啊，我们平时都说的很多，我们要认识基督啊，并且经历享受基督啊。那在这一点上的话，那个复活的大能的话，我们要经历享受这一点的话，我们必须要有我们自己肉体自己对我们起的一个定死啊。我们要享受基督，甚至我们要能够享受定死，享受这个上十字架。这个过程我觉得这个对我个人来讲也是很挑战的，因为怎么说呢，因为我们每个人呢、这个肉体啊是非常的顽固、我们往往呢就是善待我们的肉体甚至其他的东西，我们对我们的那个肉体啊好像是非常的那个珍赏宝贵，但是的话如果说我们在这个范围里面，我们就无份于基督这个复活的大能因为他复活基督复活的大能呢，实际上就是他复活的生命那我们要取用这个生命的话，我们必须定死我们自己让我们的肉体致死我们才有可能呢连于耶稣基督那神圣的生命所以说这是很改我们的观点我们也就是对我个人来说需要操练的地方就是我们呢需要时时的定死自己在肉体上定死自己，这样的话呢才有可能呢在那个腓立比书啊他那个第三章第9到11节我们怎么才能够在他里面我们呢怎样才能不本于我们个人的律法本于律法所行出来的义我们必须是信耶稣基督而有的义，我们甚至是信到那一个地步，甚至是致死我们自己的肉体甚至是钉死在十字架上这样我们才能够有认识基督并他复活的大能以及同他受苦的交成磨成他的死或者我们可以达到他从死人者解除的复活，离开这个钉死我们别无他路这个就是对我们个人来说，对我个人来讲这是一个对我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冲击这个复活的大能不是别的，而是生命，来自于神圣的生命。你们感谢主你们，这是我的一点感想。你们，谢谢两位弟兄的交通。那我们有些祷告。你们，你们，阿门。主啊。